太上玄灵，北斗本命，延伸真经，静心神咒，太上台星，应变无停，驱邪缚魅，保命护身，智慧明镜，心神安宁，三魂永久，破无丧心，净口神咒，丹珠口神，吐秽除粪，蛇神正轮，通命养神，罗千尺神，却邪未真，猴神虎奔，气神引金，心神丹元，令我通真，思神炼液，道气长存，净身神咒，灵宝天尊，安慰身情，弟子魂魄，五脏玄明，青龙白虎，对仗纷纭，朱雀玄武，侍卫身形，安土地神咒，原始安镇，普告万灵，阅读贞观，土地麒麟，左摄右记，不得忘经，回向正道，内外澄清，各安方位，备守坛庭，太上有命，搜捕邪精，护法神王，保卫诵经，皈依大道，元亨利贞，敬天地解会神咒，天地自然，晦气分散，洞中玄虚，黄朗太元，八方威神，使我自然，灵宝福命，普告九天，乾罗达那，洞罡太玄，斩妖缚邪，摄鬼万千，中山神咒，原始玉文，持诵一遍，却病延年，暗行五岳，八海之文，魔王束手，是为我宣，凶会消散，道气长存，祝香神咒，道由心学，心甲相传，香若玉炉，心存地前，真灵下判，仙配林轩，弟子观告，敬达九天，金光神咒，天地玄宗，万气本根，广修万劫，正五神通，三界内外，唯道独尊，体有金光，复应五身，视之不见，听之不闻，包罗天地，养育群生，受持万变，身有光明，三界侍卫，五帝司迎，万神朝礼，一使雷霆，邪妖丧胆，精怪亡形，内有霹雳，雷神隐名，洞会交彻，武器腾腾，金光速现，复护真人，开经玄运咒，寂寂至无踪，须持节忍阿、
或落洞玄文，谁测此幽狭？一入大成路，熟记年节多。不生亦不灭，欲生因莲花。超龄三界图，慈心解释罗。真人无上德，世世为仙家。太上玄灵，北斗本命延生真经。尔时太上老君以永寿元年正月七日，在太清境上太极宫中，观见众生一劫飘尘，周回生死，或居人道，生在中华，或生夷狄之中，或生蛮戎之内，或富或贵，或贱或贫，暂假因缘，堕于地狱，为无定故，罪业牵缠，魂系阴司，受苦满足，人道将为，生居畜兽之中，或生禽虫之属，转乖人道，难复人身，如此沉沦，不自知觉，为先世迷真之故，受此轮回，乃以哀悯之心，分身教化，化身下降，至于蜀都，地神涌出，扶以玉局，而坐高座。于是老君生玉局座，授予天师北斗本命精诀，广宣药法，普济群生。是时老君告天师曰：人身难得，中土难生，假使得生，正法难遇，多迷真道，多入邪宗，多种罪根，多似巧诈，多自淫杀，多好群情，多纵贪嗔，多沉地狱，多失人身，如此等缘，众生不悟，不知正道，迷惑者多。我今哀见此等众生，故垂教法，未说良缘，令使之道，知身性命，皆凭道生，了悟此因，长生人道，种子不绝，世世为人，不生无道之疆，不断人之根本，更能心修正道，渐入仙宗，永离轮回，超生成道。故我示汝妙法，令度天民，归真之命，可以本命之日修斋摄教，祈祝北斗三官五帝，九府四司，见福消灾，奏章恳愿，虔诚献礼，种种香华，实心无果，随事威仪，清净谈语，法天象地，或与冠宇，或在家庭，随力建功，请行法事，功德深重，不可俱沉，念此大圣北斗七元真君名号，当得罪业消除，灾衰喜大，福寿滋命，善果真身，凡有急难，可以焚香诵经，克期安泰，
于是说大圣北斗解厄应验曰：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三灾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四杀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五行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六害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七伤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八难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九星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夫妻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男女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产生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妇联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毅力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疾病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精邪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虎狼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虫蛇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劫贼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家谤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横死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咒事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天罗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地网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刀兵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水火厄。大圣北斗七元君，能解一切厄。于是七元君大圣善通灵，既度诸厄难，超出苦众生。若有急告者，持诵保安宁，尽平生百福，闲气与五行。三魂得安见，邪魅不能停。五方降真气，万福自来骈。长生超八难，皆由奉七星。生生身自在，世世保神清。善似光中影，应如鼓里声。三元神共护，万圣眼同明。无灾亦无障，永保道心宁。老君曰：北辰垂象而众星拱之，为造化之枢机，作人神之主宰。宣威三界，统御万灵，判人间善恶之期，此因辅是非之目。五行共秉，七正同科，有毁死助生之功，有消灾度厄之力。上至帝王，下及庶民，尊卑虽则殊途，命分俱无差别。凡夫在世，迷谬者多，不知身属北斗，命由天府，有灾有患，不知解卸之门，其福其生，莫消归真之路。致使魂神被戏，祸患来缠，或重病不全，或邪妖克害，年年困都，累岁尊瞻，种宋争呼先王复联，
或上天谴责，或下鬼宿屋。若有此危厄，如何救解？急需投告北斗，教谢真君，急转真经，任本命真君，方获安泰，以至康荣。更有深妙不可尽数，凡见北斗真形，顶礼恭敬。北斗第一，阳明贪狼太星君；北斗第二，阴经巨门元星君；北斗第三，真人禄存真星君；北斗第四，玄冥文曲纽星君；北斗第五，丹元连真刚星君；北斗第六，北极舞曲纪星君；北斗第七，天官破军官星君；北斗第八，洞明左辅星君；北斗第九，引光右臂星君；上台虚惊开德星君；中台六纯司空星君；下台取生司路星君。如是真君名号，不可得闻。凡有见闻，能持念者，皆道心深重，素有善缘。得闻持诵，其功德力，莫可称量。若正信男女，执此真经，智慧性缘，道心开发，出群迷境，入西夷门，归奉真宗，达生荣界，与三元八节本命生辰，北斗夏日研制坛场，转经斋教，依仪行道，祈福无边，世世生生不为真性，不入邪见。持经之人常持诵西元真君所属尊号，善功圆满，意降吉祥。即说北斗咒曰：北斗九辰，中天大神，上朝金阙，下覆昆仑，调理纲纪，统治乾坤，大魁贪狼，巨门禄存，文曲连真，武曲破军，高尚玉皇，紫薇帝君，大周天界，细入微尘，何灾不灭，何福不真，元皇正气，来合我身，天罡所指，昼夜长轮，俗居小人，好道求灵，愿见尊仪，永保长生。三台虚惊，六纯取生，生我养我，护我身形。老君曰：凡人性命无体，悉属本命星官之所主掌，本命神将，本秀星官，长垂印佑，主持人命，时保天年。凡俗无知，终身不悟。夫本命贞观，每岁六度降在人间，降日为本命限期，有南陵使者三千人，北斗真君七千神将，本命贞观降驾，众真悉来拥护，可以消灾忏罪，请福延生，随礼张教，福德增重。岂有本命限期将至，自身不知，不设斋教，不修香火，此为轻生弥本，不贵人身，天资夺禄，减算除年，多至妖丧迷雾之者，虽欲惊觉
怀不信心，毁谤真文，如此之人深谢之后，沦没三途，飘尘诸去，永失人身，深可悲哀，自致思苦。若本命之日能修斋教，善达天资，一时与本命献机，开转真经，广臣供养，使三生常为男子身，富贵聪明，人中殊胜，岂有生身果薄，随在人中，贫穷下贱，纵知本命无力修重，能濯水献花，明心望北极，起手礼拜，念本命真君名号者，亦不虚过本命献期，皆得延生祝福，继续人生，灾厄捐除，祸福无量，天师欢喜，踊跃作礼，赞叹难可得遇，无上法桥。老君重告天师曰：世人罪福善恶，皆属天司，忏罪消灾，末月修奉，欲本命生辰，告身中元辰一马，消落三灾九恶，保现今眷属安宁。凡有上事与本命生辰持此真文者，外服魔经，内安真性，功沾水禄，善及存亡，悔过前功，见登妙果，重力玄功，正虚无道，乃得圣智圆通，隐显莫测，出有入无，逍遥云际，生入金门，与圣合真，身超三界，永不轮转，寿量无穷，快乐自在。凡有男女与本命生辰及诸斋日，清净身心，焚香持此真文，自认北极本命所属星君，随心导助，善无不应，灾罪消除，只感万圣千真俱来卫护，此文所在之处，千真敬礼，万圣护持，魔鬼潜消，精灵伏逆，世有灾殃，悉皆消灭，是名北斗本命延生精绝，乃修真之净路，得道逍遥，皆因此经，正圣成真，皆因此经，出离生死，皆因此经，保护男女，皆因此经，保命延年，皆得自在，永为身宝，福寿可称，保而敬之，非人物事。老君说经将毕，龙鹤天仙来迎，还于玉京，是时天师受得妙法，而作誓言，誓愿流行，以传善事，若有男女受持读诵，我当与十界仙官所在拥护。于是再拜老君，而说赞曰：家有北斗经，本命降真灵，家有北斗经，宅舍得安宁，家有北斗经，父母保长生，家有北斗经，朱燕化为尘，家有北斗经，万邪自归正，家有北斗经，营业得称情，家有北斗经，何门自康健，家有北斗经，子孙保荣盛。
下有北斗经，五路四通达。下有北斗经，众恶永消灭。下有北斗经，六处保心生。下有北斗经，疾病得全除。下有北斗经，财物不虚耗。下有北斗经，恒是永不起。下有北斗经，常保亨利贞。老君曰：善哉善哉，如可宣扬正教，福利无边，普及众生，永沾圣善。天师起手礼谢，尽受奉行。太上玄灵，北斗本命延生真经。斗母宝告：至今归命礼，喜天竺国大智光中，真空妙相法王师，无上玄元天母主，金光烁处日月前辉，宝杵玄石鬼神失色，显灵宗于尘世，为圣驾于阎浮。众生有难若称名，大事寻声来救苦。大悲大愿大圣大慈，圣德聚光天后，魔力知天大圣，原名斗母天尊。小赞：纪年永寿太上老君，降临玉局说仙经，流传诸众生。一节飘尘，持诵得言声。土地神咒：经坛土地神之最灵，升天达地出幽入明，为吾观奏不得留停，有功之日明书上清。向来诵经功德，上奉高真，下保平安，赐福消灾同赖善功，正无上道一切信理，至今称念消灾延寿天尊，不可思议功德。